咳嗽大家都知道是因为咽喉不适或者是感冒导致的，但是一说到热咳，很多人就不明白了。那么，什么是热咳呢？热咳多是由于热伤风导致的，但是这也并不是导致出现热伤风的唯一原因。除此之外，异常寒冷的天气、长期饮食不当、酗酒酗烟、体内上火、其他脏器疾病等也是会导致病人出现热咳的。让人担忧的是，热咳如果长时间的不到很好救治，病人的心脏往往受累。从西医角度分析，肺循环系统和心脏的循环系统有着密切联系。当肺循环较差的时候，势必影响心脏机能。从中医角度来说，就是肺部的湿热可以酿痰，导致蒙蔽心包，让心脏受累。什么东西既可以镇咳止咳，又能保护心脏呢？杏仁是传统的清肺止咳中药。就颜色来说，白色的杏仁入肺经，对肺部疾病有治疗意义。而且它清热、下火、祛痰的功能十分明显，因此对肺热咳嗽、肺气肿、实热型的气管炎病人有效。上海远大心胸医院医疗院长张大东表示，杏仁里面含有大量的不饱和脂肪酸，也可以降低机体胆固醇的含量，所含的维生素 E 和类黄酮也是非常好的抗氧化剂，可以预防冠心病的发生，亦减少患心血管疾病。杏仁中含有丰富的单不饱和脂肪酸，它可以降低有害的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含量，从而减少患心血管疾病的危险。二、预防心血管疾病。杏仁富含维他命 E 以及一种被称作类黄酮的抗氧化剂，它是一组被发现于葡萄酒、茶和果蔬中的植物性营养成分。这些抗氧化物质能够帮助细胞抵御氧化损伤，预防心血管疾病。三、避免心脏病发作。杏仁中包含有特殊的丰富的植物化学成分，被称为植物化学成分的天然物质，它可以帮助对付癌症，避免心脏病发作以及其他因年龄而导致的问题。四、对冠心病有很好的帮助。杏仁皮中含有一种被称作类黄酮的抗氧化剂，这种抗氧化剂也存在于葡萄酒、茶、水果和蔬菜中。类黄酮作为抗氧化剂能保护人体细胞，能减少低密度脂蛋白受到氧化作用的攻击，对冠心病有很好的帮助。杏仁粳米粥止咳，保护心脏食材：杏仁10克，粳米50克，冰糖适量。做法：将杏仁去皮洗净备用。粳米淘洗干净，和杏仁一起放入锅中，加水适量，大火煮沸之后，转小火熬煮成粥。粥成之后，加入冰糖，继续煮到融化就可以。以温热时服食，日服2次，可做早晚餐。功效：名医别录中孙思邈说，杏仁为心之果，心病宜食之。杏仁有预防冠心病、心肺止咳的功效。粳米它能降低胆固醇，减少心脏病发作和中风的几率。经常食用人粳米粥可以止咳平喘，保护心脏的功效。杏仁为心之果，经常食用可保护心脏。这么好的东西告诉更多的人吧，不愿大家都有个健康的身体，开心度过每一天。